聚宝门已拿下，好，继续向前推进。是。报东王，将聚宝门已拿下，好，继续向前进攻。是。常辉，在。从四面开始围攻满城，一鼓作气，拿下南郡。是。请圣上宽心，那琦善已派察哈尔都统西林阿与副都统明庆乌林阿，还有总管魁福率黑龙江马队扎营浦口以北江浦县之东阁。琦善在扬州城外扎下江北大营，钦差大臣向荣也及时赶到。湖南曾国藩的乡勇可以上阵了吗？回皇上，尚不能指望。湘军正在筹建招兵，尚需训练一些时日才行。是大清俸禄的文臣武将千千万，平日里忠君呐、报国啊，喊得震天响，朕的有事竟没有一个为朕排忧解难的。皇上，臣以为黑龙江的马队定会让长毛惧怕。朕已经不信了，明发上谕，昭告天下，不管是谁，是汉人满人，一概不论，凡是能攻破南京剿灭发匪者，朕封他为王。皇上，咱们的大清朝组织可是不能给汉人封王的，万一要是汉人攻破了南京城呢？
那就封汉人为王，铁帽子王也可以封吗？与其说封了那么多的酒囊饭袋的皇亲国戚，不如封一个有用的汉人。是啊，组织不许，可英明之主也可以随时为社稷着想，更改组织。乾隆爷不就是更改了许多吗？肃顺，还不快快写旨？周，重赏之下必有勇夫，皇上圣明。只是万一将来兑现才好啊。这句话是怎么说的？只要朕活着，一定兑现。折。我这边。您看到了。这里啊，从前是湖北巡抚武长华的宅地。风水好，地点也好，我想如果把它扩建一下，那样会很壮观的。所以我的意思是把它作为东王府，不知东王意下如何呀？你的北王府选在哪儿了？北王府我选在汉西门的黄泥岗，原是山东盐运使何其兴的宅邸，倒是富丽堂皇的，但是我总觉得终有一些俗气，所以我就没敢推荐给东王。去看看。哎。东王府就设在这儿了。行，只要东王您中意这个地方，小弟理应出让。我嘛，随便有地方住就行了。哎，这个门楼一定要给我画得漂亮些。是是。这门外嘛，你给我修个望楼，要五层高。啊，是。这门两边嘛，门两边放上十门大炮，早晚鸣发。经过这样严格的训练，湘军必能成为一支新军呐。但愿如此啊。皇上着急了，恨不能让你的湘军马上杀到南京去啊。长毛建都南京，洛中丞以为是好事还是坏事啊？岂能说是好事啊？法匪占了江南高宜之地，切断了京杭大运河，这损失可太大了，等于是失去了半壁江山呢。哎，法匪没有全力挥师北进，这是不幸中之万幸啊。忠诚想想看，以法匪目前的气势，以朝廷绿营兵之腐败，倘法匪请全力北图，谁人能御？这么说法匪去南京而裹足不前，乃大大的失策了。Thank you.
季高在干什么？他肯出来帮张亮基，唯独不肯帮我，是厚比薄我呀。荣成一定要让他出来吗？是啊，赚他出来就是了。你有什么好办法？当初他给足下出谋划策，赚我出来，我现在给你出个主意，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啊。快点啊。来，快请坐吧。好。哎呀，这江元拔对你够忠诚的了。给他官当啊，他都不去当，真拿他没办法。哎呀，这可是侯门千金才有的绣房啊，啊，够香的了。哎，前几年啊住惯了帐篷了，刚搬进这个大房子，头几夜呀还真睡不着觉呢。可我呀，马上就得上战场，不知要打到何年何月呀。说实在话，我从来没有像今天这样感到疲惫不堪。我老了，实在是打不动仗了。你才28岁，就说你老了。我真的打不动仗了。你若真这么想的话，我去找天王和东王，让他把你留下来去做天津城守卫，派别人去北伐。哦，那太好了，那我就可以天天见到你了。从广西打出来，一路上你都是开头先锋，你就不怕别人笑话你？我是说着玩呢，我不替太平天国打先锋，谁去打先锋啊？哎，只是让我和李开芳带20000兵马去北伐。哎，东王实在是太轻敌了。那你为什么不去征谏呢？哎，我征了，李开芳也征了，可是没用啊。东王说天津要固守，江浙要发展，还要派大兵去西征呢。我明天去找东王，我带女营随你去北伐。哎，你可千万别去啊，此去危险重重，有我一个就够了，你可得好好活着。别说不吉利的话，我还等着听你打到北京攻进紫禁城的消息，那时候我到北京去考试。玄娇，你心里还有我吗？都是过去的事，别提他了。那时候你哥哥非逼你嫁给萧朝贵，我林凤祥为顾全天国大局，忍痛割断了我的情丝。你知道你哥哥为什么非要拆散你我吗？他看上了萧朝贵，忠诚老实。不，他是用西王分东王的权，东王不是借天父附体发威吗？西王就以天兄下凡传谕旨，西王的谕旨都是有利于天王的。哎，难道你没有注意到吗？怎么会是这样的？你胡猜的吧？
不，我说的绝对没错。现在东王权重功高，可长此下去，天王都得听他的了。哎，我真为他担心呐。担心？你担心东王会功高盖主吗？功高盖主，那是天王的遗迹。你哥哥断不允许东王专权的。可我哥哥对东王是放心的。你哪里知道啊，他是闭着一只眼睁着一只眼，比两只眼都睁着还要厉害。一有机会就把我们招到他那里去，忧赏有加。最明显的就是曾水源，东王派曾水源的弟弟外出催粮误事，要处罚曾水源，天王呢却把他封为副丞相。也许是我哥哥不知实情。不，他什么都知道。天朝大将都认为天王最信任自己，其实呢，天王是以假制夷，在台乙一甲，又宠着丙去治甲乙，只有这样人人都受制于天王，互相攻讦。无论是谁啊，永远不可能联合起来一致对付天王。哎呀，不得了了，你怎么胡说呀。好了，我送你回去吧。哎，别急，我明天就要带兵出征打仗了，你让我跟你多待一会儿不行吗？那好，你不许再说那些我不爱听的话。谢谢你一直带在身上，看来你心中还有我。那是因为我想长寿，待长命所吉利嘛。秀清啊，啊，你选用林凤祥、李开芳北伐，算是选对人了。我们从今天打到现在，他们两个人一直是前锋，可以说是令青妖闻风丧胆。嗯，是这样。不过两三万人的队伍北伐，朕认为力量单薄了些啊。哦，哦，这人虽少了些，可都是以一当十的老广西兄弟。哎，正是因为是出生入死的老兄弟，所以你才不能让他们无谓的牺牲，对吧？嗯，秀清啊，啊，你想过没有，打北京是我们的第一目标。攻过了江南半壁，打北京不是更轻而易举了吗？何况这一路打下来，你看青妖扛打吗？啊，圣上不必担心，林凤祥、李开芳他们足够了。秀清啊，你可是低估了青妖啊。哦，你打北京，青妖会全力的反抗，并非是江南州县可比。俗话说得好嘛，打蛇打七寸，只有拿下了北京，才算是彻底打垮了青妖。秀清啊，千万不可掉以轻心啊。圣上不必担心，我再加点人马。秀清啊，不继续北伐就会铸成大错，切不可给青妖任何喘息的机会。我知道了。玄娇啊，嗯，我头疼啊。哦，那你快躺下，我来给你揉揉好吗？我躺到你的床上可就起不来了。你切，净胡说，说这些没用。
玄娇啊，那年你掉进了龙潭，我嘴对嘴的呼吸把你救过来。哎，你那个时候怎么对我那么亲近呢？哎，就这样坐着吧，坐到天亮也行，什么都别说。玄娇，现在天王不会再阻拦了，你嫁给我吧。啊，我早知道你会冒出这句话来，你是不是想当天王的妹夫都快想疯了？那我还不如想办法呀，去当天王的驸马爷呢。你耐心等吧，别说，还真有可能。我哥哥大女儿怡美已经16岁了，正在择婿。那天哥哥和嫂子提到了两个人，一个是陈玉成，一个就是你呀。我？哎呀，不行不行不行，那不是差辈了吗？我呀，还是当天王的妹夫，不当天王的驸马爷。你是正经有这个意思？笑话，我的心思你还猜不到吗？我又不是木头人，我怎么能不知道？我谢谢你，可是今生今世是不可能的了，你还是好好找一个夫人吧。好好的，这又是怎么了？为什么不可能啊？啊，你就是给西王服孝，也该服满了吧？我是开败了的花儿，我配不上你。我不嫌弃你就是了，我不管别人怎么议论，我就是不相信西王娘不能改嫁。不行，天王绝对不会允许的，那东王也不会答应的，他们怎么会让西王娘下嫁一个丞相呢？凤翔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，我知你心，你知我意，这就足够了，今生只能如此。我们还是多烧几炷香，期待来世吧。不，我谁都不要，我就要你，我非让你嫁给我不可。不，凤翔，你松手，你走开， 你再不松手，我喊人了。丞相，丞相，要不要收拾这王八蛋？别胡说，你去备一部车，送林丞相回客馆。是。哎，你看这宝玉，天国不一样啊！啊，女男状元还要娶女状元。哎，这可是新鲜。这天国也要开科考了。哎，男的女的都好好读书吧。天国不分男女老幼科考。实行科考。小姐，你姓傅对不对？大人怎么会认得小女子呢？打下天津那天，我在你家东厢房住过一晚上，小姐还为我们兄弟煮了一锅桂圆汤来了。可惜当时我没有在意大人的模样，所以记不起来了，大人请莫怪。哎，幸亏你没有认出来，你要是仔细看，模样丑陋会吓你一跳的。大人真会说笑话。小姐来看预告，是要考女状元。小女子才学浅薄，怕要名落孙山呢。哎，不要紧，要是考不上，你啊到女馆来，去认识认识洪宣娇、苏三娘。哎，这些人都是巾帼英雄啊。大人要是能带小女子去女馆看看，
那再好不过了。好，跟我走吧。啊，请。点点，您怎么不走了？这是后林院吧？嗯，我怎么可以擅入呢？我还是到前面去等吧。啊，苏点点是特许，天王要在后林院见您。好，今天不下了，朕算是便宜了你。改天臣妾重振旗鼓，一定能赢了陛下的。陛下，臣妾告辞了。嗯。苏点点，请。天王万岁，万万岁！哎，啊，请坐下，爱卿，请坐下。臣不敢。哎，你若不坐，那朕也站起来。天王，那我坐。爱卿，上马杀敌，下马路布，真是文武双全呀！啊，虽然时光如白驹过隙，但爱卿依然楚楚动人。天王召臣，有何谕旨？怎么，没有谕旨，难道就召不得了吗？启禀天王陛下，臣的意思是，没有谕旨，臣即可告退了。明晨五更，臣要带一旅之师与罗大刚在镇江会合，东王已令我率女营驻守镇江。哎，镇江你不必去了。三娘啊，朕是为你着想啊。啊，现在不比从前了，我们已定都天津，已成大统，天津政务繁荣，所需官员慎重，更何况你毕竟是个女子嘛。啊，不必再为征战去操劳了。朕已经想好了，让你到天王府来就职掌朝仪一职，全权管理天王府的政务。不行，天王，我在马背上征伐已久，做不得朝中京官的，我还是到前线去吧。你可以走了，明天去见孟德恩即可上任。啊，曾丞相，欢迎欢迎。哎呀，真是不敢当啊，这还列队欢迎啊。这是傅小姐，傅善祥。傅小姐，久仰久仰。这样吧，到我们女馆参观参观。走吧。好。傅小姐，怎么样？我看你呀，根本不用考文状元，干脆到我们女馆来好不好？啊，我自幼体弱多病，舞刀弄杖的怕是不行。哎，你看傅小姐这文弱的样子，来一阵风还不把她刮到天上去啊。倒也是。儿时读过木兰辞，只知道有个代父从军的花木兰还是女扮男装。你们太平天国真是让人大开眼界，居然还有女官和女兵。来，楼上请。请。
丞相。丞相，干嘛风风火火的？丞相，苏三娘不知出了什么事，一个人躲在房子里，你快去看看吧。好吧。非常抱歉，我失陪一会儿。王冬妹在，你陪着曾丞相他们喝会儿茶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是。抱歉。啊，请。走。走。三娘。三娘。你这是怎么了？哎呀，这是给谁写血书呢？罗大刚，你说你呀，这唱的又是哪一出戏呀？你不是明天就带兵去驻守镇江了吗？马上就要见到罗大刚了吗？这又写什么血书吗？怕是今生今世再也见不到他了。哎呀，你说你这又是为什么呀？你哥哥今天突然召我进宫，封我为天王府的掌朝仪，不让我去镇江带兵了。这不是好事吗？我也说不清，我从你哥的眼神里判断，我觉得他是有意让我入后宫，这怎么办呢？这倒是有可能。他说过，三娘是另一种风韵的女人。我要是天王，我早就纳你为王娘了，还用等到今天吗？谁让你长得那么迷人呢？那我宁可去死，王娘算什么？就你看得那么值钱吧。你还真认真了，人家是跟你说着玩的嘛。再说，我想天王也不会有什么别的意思，他自己又不是没长耳朵嘛。我想也是，不然他该避嫌的。太平天国上上下下，谁不知道我和罗大刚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也许啊，我哥哥看中的是你的才干，他是想让你帮他管理天王府的后宫。你说单论美色吧，我想还不至于。天王府后宫美女如云，干嘛非得盯上你不放呢？但愿如此。你别为我操心了，我自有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亡命不可违，我进宫去。北王，罗大刚，你不是在守镇江吗？怎么回天津来了？我有点事儿。你回来是天王之令呢，还是东王之令啊？是我自己要回来的。想苏三娘了吧？她高升了，当了天王府的掌朝仪了。进。进。满妹，满妹。大根哥，看见苏三娘没有？她在天王府啊，你不知道吗？她已经不在女馆住了。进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你不知道天王府可不是随便闯的地方，小心犯了杀头之罪。哎，这样吧，你去找洪宣江，他肯定有办法带你进天王府。谢谢你啊。哎，洪宣江住在什么地方？在那儿。哎，我带你去吧。你们先回去吧。是。走走。去。哎，陈宗阳好吗？他好不好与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只是随便问问嘛。
就你那小心眼儿，还想瞒我？过几天啊，我派他回天津送粮食，你就能见他。真的？哎，不过我可提醒你们俩，小心点。天国的规矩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。行了，知道了。大刚，哦，这样吧，你们两个人先在这里说说话，我去女馆去看看，啊。哦。你写的血书，这是什么意思吗？你又不是不识字吗？你本来就不该进宫去，他肯定没安好心。我又不比你傻，我会看不出来吗？我可是君叫臣死，臣不敢不死，我能公开违抗王命吗？我哎，那他他没把你怎么样吧？暂时还没有。不过，我已经是笼中之鸟，飞不出去了。三娘，走吧，我们连夜出城去，先到镇江听听风声。如果天王能自毁，自然不追究，也就相安无事了。如果他想治我的罪，那我就出走，回广西巡江当我的挺军。你别胡说了，我怕的就是你这牛性子上来以后，不管天不管地的。你是一个男子汉大丈夫，横扫千军的太平天国大将，为了一个女人，你居然做出反叛的事，你这不叫人耻笑一世吗？哎呀，我离开他，也不降青妖，怎么叫反叛呢？在我看呐，都一样。你我忠于的不是他一个人，而是上帝天父为我们安排的小天堂。从前我们在巡江上杀富济贫，为了什么？后来投奔太平天国，又为了什么？还不是看到太平天国能为穷人出一口气，能建立一个人人平等、人人都有田种的国家。况且，当年杨秀清，他不信任咱们，还不是天王月下追韩信，将咱们追回来了，半途而废。那算什么人呢？这口气，我咽不下。他明明知道你我是未婚夫妻，生生拆散，这什么意思吗？人心是一杆秤，自有公论呐。大概洪宣娇去找天王评理去了。我今天听孟德恩说，天王已令他草拟谕旨，晋封你为东关正丞相了。哼！哎呀，连升好几级呀！好大的官啊，可我这官是靠卖老婆赚的。你胡说，我还不是你老婆。我告诉你，你若是萌生脱离太平天国之心，我就立刻死在你面前。哎哎，别别别，三娘，哎呀，我一时说的气话，你何必这么认真呢？心，我知道，我的心，你也知道。苍天可鉴，厚度为证。我苏三娘有一分办法，也会保全贞洁的。为了我，
也为了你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无论我怎么样，大刚啊，你一定要跟着太平军走，不能背叛天国。你能办到吗？你怎么不回答？你能不能啊？我能。好，那你发誓。苍天明鉴，厚土为证，将来不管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我罗大刚绝不背叛太平天国。世间难找的忠烈女子，我罗大刚此生得不到你，也心有所感，值了。左宗棠，左宗。对对对对，正是左宗棠。圣上服役四海，日理万机，却能把一介布衣写在屏风上，圣明之治啊。臣记得只有创建贞观之治的唐太宗有过此举。朕问你，这左宗棠是不是徒有虚名啊？回皇上，臣与左宗棠从小就相识，他自幼就才情出众，做事才具，比卿如何呀？高出臣一辈。卿再用水落石出之法，借以抬高左宗棠吧。非也非也，就连林则徐、胡林翼、张亮基，还有他的两位亲家贺西陵、陶树，这些人都十分赞赏左宗棠，都说酒后必为朝廷栋梁。既然如此，这左宗棠为何不出来为朕办事呢？莫不是别有缘故吧？时逢乱党肆虐，有些人观望时局，这种人也是有的。他自己说，性情古怪，不但容易与人合得来，在官场吃不开。既然你与他是同乡至好，你写封信劝劝他，让他出山为朝廷效力。罗福台，你为何将我女婿陶光抓起来？说他抗捐，抗的什么捐？莫非是你骆大人的苛捐吗？我骆某人哪有斗胆敢把左大人的女婿抓起来呀？来呀，把陶公子请来见他的老泰山。岳父，二位大人。你没有被抓起来？没有，
骆大人思贤如渴，不过是用这个法子赚你来长沙罢了。哎呀，做墨人有何能啊，干劳二位大人如此垂青啊。哎，怎么这会儿又自谦如此啊？你不是金亮吗？当今圣上都知道你，在屏风后面还写上了你的名字，我们区区小吏岂敢怠慢哦。我谢二位美意，恐难从命。张公调任山东巡抚后，我已立下铁志，今后要悠游林下，终此一生，绝不出山，岂可自毁其志啊？来来来，不，哎呀，我是豪饮，而你却是滴酒不沾，与你喝酒无兴致。海量豪饮者都是可任大事有大作为者，相反不善饮者都是谨小慎微之人，难有作为。哎，绰号曾剃头的人居然说自己不能任大事，你我同乡同龄，你已经做到布堂了，却在我这布衣面前说自己难有作为，岂不荒谬啊？啊，官至三公九卿一样是昏昏然，你现在虽然是布衣，岂不闻布衣公卿之说吗？布衣傲王侯，你可是匡世大才呀。哦，你这是哄我在上套，我是不会上你的当的。哎，我以为你只不过是假清高，不过是待嫁而孤而已。我左宗棠没有开出明码实价授人，不像足下。已经卖过几次了吧？先生既是将王侯官场视为粪土，又为何常在诗中哀叹自己身在草莽，报国无门？既不想做官，那你考秀才中举人做什么？又跑到北京考什么进士？你在私下里不是埋怨皇上不能慧眼识珠吗？是的，皇上下特旨召我这个在籍侍郎出来办军务，你很羡慕啊。你不是埋怨皇上没有给你下特旨吗？你的清高又在何处啊？大丈夫一生一世，谁不想建树一番丰功伟业？当着真人不可用假话搪塞。你其实在皇上那里很有面子呀，皇上把你的大名写在养心殿的屏风上，上了皇上的贤良榜，这是很大的荣耀啊。何况你不要不识时务，你如再不出来为皇上办事，皇上要疑心你脑后有反骨了。哎呀，这又是什么人吃饱了饭没事干？这不是在无缝的鸡蛋里下蛆吗？谁让你名气太大了呢？树大招风，树高一折呀。北京盛传天下不可一日无湖南，湖南不可一日无左宗棠，你以为这是好话吗？你如此大才却不愿为朝廷所用，如不是大清的逆子二臣，该怎样解释呢？你如果真的想当与世无争的隐士，那你就该隐姓埋名，与青山为伍，与权林为伴，还跑到人间仕途来张扬什么呢？既张扬就是想截取之，既有此心正该大展宏图，当此之际，于国于民于家于先生都正是良机呀。皇上都说左宗棠大可不必把进士看得太重，这已经为你的仕途开了一扇恩赏之门呐。
你日后的成就定会远在我之上啊。你如认为我说的有理，明天就接受洛中丞之官聘，不然今天一醉，先生明日就回你的野鹤闲云的山林中去吧。我左宗棠活了41年，孤傲轻狂了41年，今天总算是遇上了比我厉害的人呐。晚生，你等一下，哎，给我。你怎么了？我什么地方得罪你了？给我。不用。哎，你给我。哎，哟，海蒂，哎呀，我来帮你啊。来，开走，开走。哎，前面走啊。不用你管。哎，你干嘛？我说了不用你管，就是不用你管。哎，怎么了？这是发这么大火了？
好几天不理我，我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儿了？你跟我说一声啊。你看，越大越不懂事儿。嗯，我哪有你懂事儿？逃难的时候都不忘了找媳妇儿。哎，这是从何说起啊？你还不承认？要不那个女的是不是给了你一个同情结？你以为我不知道那是什么意思？那是定情的信物。你怎么乱翻别人的东西啊？怎么，把你见不得人的东西翻出来你就急了？那不是定情的信物。我上船的时候，那个小女孩扔给我一包银子，是让我在路上当盘缠用的。我看都没看，后来才发现是个同心结。那你干嘛不把她扔了？你有什么权利管我的事儿？我愿意扔就扔，愿意留就留。你是我什么人，这么教训我？我叔叔把我养这么大，也还没用这样的口气跟我说过话呢。哎，你回来。他怎么了？怎么又哭了？就是，可能累了吧。今天我们太平天国癸好三年四月初三日，我们誓师北伐。右路军由我和地关正丞相李开芳、春关正丞相吉文元率领，左路军由殿前左三检点朱锡坤、殿前左七指挥许忠阳、殿右十六指挥黄义云统帅。我们北伐军是一支重兵，是为天朝屡立战功的精锐之师。我们一路上攻州夺县，将一直攻下清妖的老巢北京。我们不是孤军，不是偏师，我们定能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。现在誓师开始，消灭清妖，打到北京。为了确保天津革命政权的巩固，为了彻底摧毁清王朝腐朽势力，1853年5月13日，林凤祥、李开芳率重兵20000于浦口誓师北上，矛头直指清王朝的政治中心北京，开始了艰苦卓绝的北伐战斗。宣教驾。这个是天王送给你的。天王为什么不把他的妹妹赠给我呢？要这手枪，哼，怎能为我心怀呢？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说笑？哎，我告诉你一件事啊，我和北王商议过了，北王他妹妹韦玉娟是个文静的好女孩，你愿意聘她为妻吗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随便留下一件东西当作信物，等你打下北京，我就送他过去成亲。我到天王那里给你们讨特许。如果这样可以，洪宣娇为妻，韦玉娟为妾，你看这样行吗？哎，你这人怎么那么胡搅蛮缠呢？啊，告诉北王，多谢美意。此去也许无归路啊，我不定期，永远也不，我该走了。如果我不是马革裹尸的话，我一定能回来娶你。让我带着他上阵吧。这个黄金锁子架你带上吧。我不要。小心眼儿，这是当年一个老和尚送给萧朝贵的，
是一个抗清将领留下来的，你穿上它不正是去打清妖吗？如果我不战死，我一定回来娶你。驾！驾！长长椅，我得恭喜你呀！我有何喜啊？是不是喜啊？得看你自己了。天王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谢天王。赐座。哎，就放在这儿。他离朕近一点，朕能看得仔细些。谢天王。坐吧。朕对你是格外的赏识啊，你是天朝一员小将，后起之秀啊，将来你会肩挑重任的，要好自为之啊。谢天王栽培。坐坐。你有多大了？回王娘，末将今年20多了。好，他当年参加金田起义的时候才这么高。真是少年有为呀。20多岁也是男子汉了。朕将你调离童子军，你现在官居何职啊？回天王，小的现为童子军总制。啊，那朕就封你为殿左指挥吧。殿左指挥排到多少了？回禀天王，已经排到第29位。啊，那就封你为殿右第30指挥，兼正殿粮官。谢陛下恩典。走。朕今天宣你进宫来，是有一桩喜事要对你说。朕观察你很多日子了，你为人仁义有信，在战场上屡立功勋，朕意欲将你召为驸马，将朕的天长金许配给你。哈哈，朕已同你的叔叔陈成荣说了啊。还不快快谢恩，有多少人巴望这个荣誉还得不到呢？回天王陛下，玉成现在还小，正是为天朝出力之时，尚不宜谈论婚姻呢。20多岁不小了啊，当了驸马一样可以为天朝建功立业嘛。啊，回天王陛下，天朝是有规矩的，男有男营，女有女营，男女之间是不准通婚的，玉成岂敢破了天规啊。
朕既赐婚于你，自然不受这个约束了。不久前朕破格赏赐给蒙德恩匹配了妻子，现在连儿子都快生下来了。你好像不太愿意是吗？太平是江山的根。